这辆车赶着过河到哪里去呢？是不是要和吴坚一起看看最新的影片呢？这一集综合了许多路上的惊人情景，现在我们一同高速前进去看看吧。灰姑娘离开宫殿时不小心留下了玻璃鞋，而这辆卡车就留下了大衣，直接挡住了其中一条车道。放工的路上，当然少不了一些快乐与强劲的舞感。每次存不了钱的时候，都心想明明没花什么钱，可是钱就是不见了。但事实是，不过这些不经意花掉的钱，其实不知不觉丰富了你的生命，就像这雪景漂亮的一面。小小的车辆，大大的冲力，让困在其中的人们好羡慕。脚踏车的一生都献给了这名老伯伯，任务完成后就告辞了。来看看虫虫大军如何把车子占为己有。卡车忘了自己载着一辆水泥预拌车，结果把大门牌坊整个撞跌。不过话说回来，牌坊怎么被轻推一下就倒了？车车无人行走，立刻产生了草原是水面的错觉，好像车车浮在水面一样。突然置身在犹如电影的场景，快点为自己植入一个电影角色，逃出沙尘暴吧。你要选星际效应中的马修麦康纳，还是疯狂麦斯愤怒道中的尼古拉斯呢？在上班的路上与飞机碰面，想要旅行的冲动直接涌上心头。神奇的泊车绝技，比自己画的直线还要直，疗愈到心里都平静下来了。小伙伴猜猜，西瓜会因为这样的实验而感到开心吗？短短的路程，男子就将就一下吧。大哥，就算你不顾快艇，也应该好好爱护大家的马路，现在造成两败俱伤了。有了这个荧幕方向盘，不怕开车会浪费时间。无辜的市民耐心的在等车，结果卡车却把黑烟献给大家，太可恶了。大哥不甘平凡，每次出门一次都要成为众人的焦点。今早一起与车子浩浩荡荡离开家门，没想到最后回家的只剩下自己一人。这名固执的司机再不停车，自己的生命可能就要先停下来了。这架酷炫的单轮车轻而易举逃过车笼，武健也想要买一架。Нормально, чувак, привет. Яндекс, доставка выходит на новый уровень. 开车时帅不帅？有了这一对镜子就会知道了。
仔细一看，这台敞篷超跑比普通车车所能载的东西的确更多，真的是一分钱一分货啊。驾超跑除了可以载运更多的东西，也可以省下通行费。鸽子也想参与大家加入每日一万步的挑战。把货物堆积如山，发生任何意外都不能怪谁。轮胎的不辞而别，把司机的性命处于危险之中。车子停得太近时，这一招绝对帮得到你，赶快学起来吧。无坚不知男子做错了什么，可是证明路边的恶霸绝不能以此待人。看着怪兽自行完成所有工作，就连爬上卡车都从不劳烦其他人，所以说啊，无敌都是孤独的。难道这是车子归土的仪式吗？在结冰的路上开车，你所懂的技术全都不能派上用场。工作繁多又沉闷，先偷偷去歇一会儿再回来吧。联合国儿童基金会的卡车对运送物资责无旁贷，再艰难的困境也要撑下去。凌波舞的冠军肯定是这辆勇猛的车车。说不定这辆奥迪超跑是世界上最帅气的铲雪车。炎热的天气下，巴士遇到解暑好友，马上洗了一个冷水澡。赶时间的司机本以为能够快速到对岸，结果没有成功，反而还浪费了更多时间。这辆车子已等不及下班，马上就开始热舞了。看着自己心爱的宝马在水中无法被拉起，男子伤心欲绝。如果这几名猛男也让你心花怒放，记得点赞及分享给你的好姐妹哦。货柜车想要寻找猎物，一见到后方来着一辆，就马上开始摇摆身体，无限散发自己的魅力。不管迪士尼有没有为美人鱼一角选错人，但是现在有机会亲自下海探个究竟，那就最清楚不过了。Next stop, Seaport. 睡不醒的时候开车，难免会有一些小风波。这名叔叔肯定是酷炫脚踏车的大赢家，超级吸睛。就在 Hello， 用我的滑板做耐用实验，至少也要征求我的同意吧。恕我冒昧问一句，如果车子被截成一半都可以如常运作，下次厂商是否也可以推出半两款呢？这样也许可以省下一半的钱。难道这条路最多巨星现身吗？火力全开的 CCTV 让大家感到赤裸裸。
来呀，俺饿了，妈呀！在路上遇到冤家，忍不住要趁机挑拨一下。看看机车骑士多么淡定，可以若无其事继续前进，因为他们知道十字路口的爆水管事件可以让你堵车堵到晚上都回不了家。不过武健在这里要给交警大哥们一个响亮的掌声，看看他们努力的维持秩序真的太辛苦了。哪些马路的奇观异景让你最印象深刻呢？记得在以下留言分享。如果你觉得这部片还不错，你可以点个喜欢、订阅及开启小铃铛，下次我们带来更精彩的无间小事。拜拜，记得订阅哦。